好，女生。大家好，我是女生，女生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俄罗斯大概有一些空中火花园的万群演出的现场。我是今晚的主持人吴启超，来自中国戏剧学院。我看到今天咱们来的观众其实并不算非常多，我觉得我就没有必要再像一个在电视上说话的主持人讲大题，大家很严肃的来说这个事情。我觉得我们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简单的沙龙，一个茶话会。所以在正式开始之前呢，我想能来唱，跟大家互动一下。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觉得我看这个今天和我同名的经典作品当中，是否会觉得我们的戏曲的节奏太慢了？一句唱词，咿咿呀呀的要唱一分钟、两分钟。但是我个人认为啊，咱们戏曲的这种快慢是相对的，因为怎么说？我们知道西方戏剧、西方话剧的一个传统，从古典主义时期的高音创立了三音律，一直被西方的戏剧界视为金科玉律，就是一个事件、一个时间、一个地点，在24小时之内来演一件事儿。我们看高先生的美女，其实都不是一个很严苛的三音律的一个，因为最后一幕发生在第二场的凌晨。西方话剧三个小时在舞台上演一天的事儿，我们戏曲慢，但是我们戏曲在舞台上三个小时，照着不玩可以演十五年，失控感可以演半个月。